眼看中国梅将军疫情炸锅，国内医界认为台湾出现梅将军大流行的几率不会很高，但是梅将军确实可能伴随流感，在今年底到明年初会有一小波的流行期。再加上感染梅将军的患者，他们的排菌时间可能长达3个月到4个月，甚至部分患者他们不一定会出现咳嗽症状，导致传播风险依旧是不容小觑。正常应该是这样的，它是整片白掉。医师指着 X 光片说明，他的这名9岁患者在感染梅将军后出现俗称的白肺，好在住院后恢复良好。进入秋冬季节，本来就是传染病后发期，加上对岸的中国现在梅将军疫情炸锅，有国内专家认为，今年底到明年初，梅将军就可能伴随流感在台湾出现一波流行。梅将军有一个特征，他很喜欢跟其他的病毒同时间感染一个人，差不多12月、1月的时候，它就会比较多一点。我们在门诊咳嗽厉害有增加很多，相对性的梅将军是病例有增加，我们还是抗药性没有大陆多。所以我想大家是应该可以治疗。虽说不少医师认为梅将军在国内造成大流行，其实几率不高。但由于梅将军潜伏期约为10到14天，感染后排菌时间更可能长达3到4个月，加上部分患者未必有咳嗽症状，传播风险依旧不容小觑。他一直没有被治疗的话，他一直带着这个细菌的话，他可能在这个咳嗽的过程当中，他都具有传染力，所以即使几个月，他也还是有可能。除了梅将军感染有增加趋势，林口长庚儿童感染科医师黄玉成也提醒，台湾同样爆发多种呼吸道病毒，感染人数曲线未必出现高山型高峰，却呈现丘陵型、小山型缓步上升中。国内呼吸道传染病连环爆，高风险族群自己更要多加留心。陈林盖地台北报道。在疫情过后，观光复苏了，但是您对桃园机场打几分呢？来看到，这是桃园国际机场在英国 Skytrax 国际排名当中，从疫情前2019年第13名，是一路下滑到今年掉到了82名。好，有学者就分析，因为桃园机场解封时间比其他国家还要晚，再加上排名是以旅客问卷调查为主。因此建议解封之后，可以取经周边的标杆机场，也可以精进智慧机场服务。疫情后报复性出游，机场人潮满满。不过大家熟悉的桃园机场国际排名却倒退撸。英国 Skytrax 统计桃园机场排名，2019年位居全球第13名，但名次逐年下滑，去年第67名，今年公布第82名。因为我们是比较晚解封，再加上机场的施工等等有一些因素，那我们国人在这个填答这个问卷的时候，可能就是个人判断就是对桃机的要求会比较高。看看 Skytrax 评比方式是由旅客网络投票，只要上网搜寻 World Airport Survey 或下载桃机 App 即可填答问卷。评比内容包含机场新建工程、维护作业、营运安全等项目。这回桃园机场第82名，邻近机场像新加坡樟宜机场第1名，日本羽田机场第3，南韩仁川机场第4名。学者建议，除了向他国借鉴，在缺工情况下打造智慧机场，有望提高服务水准。因为其实航空公司的人力的部分还没有完全到位，建议就是桃机机场在审视自己的一个主计划之后，再研拟这个智慧机场的一些发展的优先顺序。好像那个自动通关的部分，这个事实上，我们的这个机器是一直在增加。现在旅客多了，样品多了他也会慢慢感受到我们的服务。希望这个在明年的评比里面应该会比较好的成绩。桃机公司则回应，预估今年旅运量可恢复到2019年运量约70%。另外，机场美食7月获得国际评比第3名，9月也获得最佳在地文化代表的机场餐饮等奖项。未来机场公司将共同努力优化精进，提升海内外旅客服务满意度。记者台北、桃园、高雄综合报道。最近演艺圈喜事不断，像是女神张钧甯爆出年底要结婚了。张钧甯透过经纪人回应，如果有好消息的话，会再分享给大家，但是并没有否认。另外歌手潘玮柏也传出将在巴厘岛补办婚宴。而艺人许瑋甯跟邱泽在结婚之后鲜少公开放闪的他们，最近是被网友直击，他们来到法国巴黎度过了浪漫假期，两个人非常大方，在街上手牵手散步，相当甜蜜。艺人邱泽、许瑋甯夫妻俩双手牵，紧紧走在巴黎街上。目击网友说，自己是在去卢森堡公园的路上遇到2个牵手的人，原来是许瑋甯和邱泽，两人都长得好好看。
徐伟宁与邱泽因为合作电影擦出爱火，两人在2021年公开喜讯，婚后双方鲜少公开放闪，没想到这次被网友偶遇，捕捉下两人超甜的背影照。潘玮柏和空姐老婆3个月前在机场被媒体捕获，结婚3年，小两口相当低调。但近期中国网友爆料，潘玮柏将在巴厘岛补办婚礼，预计在28号或29日举行，引起外界好奇。而女神张钧甯也传出好事近了。41岁的张钧甯日前才刚爆出脱单，对象是38岁的马来西亚导演柯汶利，现在在传出两人年底将要结婚。柯汶利他2014年就以短片《自由人》拿下金钟奖导演，还入围过奥斯卡金像奖，相当优秀。对于两人的喜讯，张钧甯先前透过经纪人回应，目前都在忙着新电影的项目筹备，有好消息的话会再分享给大家，并没有否认结婚消息。年底快到了，演艺圈喜讯不断，节奏了。迎接2024，不止台中跟新北消防队出了猛男阅历，这一回桃园消防局也输人不输阵，由打火弟兄们自掏腰包推出2024年非官方猛男阅历，而且只送不卖，集结了12名爱健身的消防学长，还有1名消防学妹们。阅历形象照首度曝光，就吸引上千名网友按赞。消防猛男秀出精壮身材，帅气走秀，吸睛程度1000分。不管是拿着消防设备，或是破坏器材啊，就是帅。而且女性也帅一波，就是他拿着电锯，秀出结实腹肌，展现真实力与美。平常我也有在健身的习惯，然后因为就想说，想找人，然后也想要让自己就是可以看看自己能不能让自己的体态达到一个巅峰的状态。为了生活留下记录，这是桃园市各个消防分队员自发性推出的非官方2024消防阅历。12位消防猛男外加1名消防学妹，阵容超坚强。照片一 po 上桃园搜救犬队脸书专页，网友躁动。有人说这组合可以出道，真的是要流口水了。也有人大赞都好阳光。我觉得消防队就是给人家很正面、很阳光的形象。那也可以借由这个阅历来，让大家认识我们。站在阅历旁，翻到专属阅，拆了眼镜，散发明星风采。因为都喜爱健身，自掏腰包推出阅历，限量1000本，只送不卖，就是要鼓励大家运动，真的好。记者林珠强桃园报道。